大家好，我是百转。今天因大家呢不知道1721、1727任务是怎么做的，我今天来给大家录制一下，看怎么做。大家看到这个教程呢，就可以按照教程一步一步的来操作。首先，你给他说我现在在录制视频。首先，我们打开我们的超级后台，然后找到1727的这个任务。然后我们把这个任务呢，大家在做的时候一定要有一个习惯，那就是把这个任务的这个流程给它复制了，然后粘贴到这里一个有道翻译词典，自己都去下载一下。好，我们再来看一下，点击分享到推特，写你独特的评论，高度推存标签，然后附加上你的简短的推荐链接跟安人的一个页面，复制链接，然后结果粘贴链接。然后我们现在看的这个任务是怎么做的呢？我们现在就点击启动。好，我们点击启动了之后呢，首先我们先点击第一步，我们也可以把这里复制一下，看一下是什么结果。其实这个就是说，我们点击进去在这个 YouTube 里面去找一个视频，通过分享，看到没有？通过分享，然后写评论，再进行一个发表，然后粘贴这个链接就行了。好，我们在这里随便选择一个视频，随便选我这里就随便选一下。好，我们把视频点击暂停，然后在这里选择推特，也就是这个鸽子的这个图标，看到没有？大家看到没有啊？我稍微讲慢一点。好，点击一下这个鸽子的这个图标，没有推特账号的去注册一个，或者是购买一个。记住了，大家犯了一个错误做推特的时候犯了一个错误，就是删掉了这个连接地址。这个连接地址是不能删的，它就类似于我们中国区的这个一个优酷的这个视频播放地址，这个地址是不可以删除的。如果你一旦删除的话，就做不了了。好，我们现在来填写评论。太好了。哎呀，月利息100%，我现在拥有了你也快来加入。好，就这样一个简短的一个评论这就是一个评论。看到我鼠标这里蓝色的这就是一个评论。然后我们点回超级后台，看到没有？这里是超级后台。有的会员对这个浏览器也不够熟悉点击完成之后就不知道我们怎么点回超级后台了。好，我们现在点回超级后台，把它拉到最上面，这里有一个标签，把这个标签呢给它复制，看到没有？这个标签
把这个标签来进行一个复制，然后点回刚才我们分享的这个页面。但是这个有一个弊端呢，就是你点回来的时候它就已经不见了，但是它在下面重新弹出了一个窗口，看到没有？我的鼠标移到左下方，电脑屏幕的左下方，好，点击一下，它出来了。在这里要加上一个空格，就是说可以分辨出来这里你是填写了标签，标签后面是3个 M， 这里也要加上一个空格。好，我们再看一下它的一个要求步骤。要求步骤呢，我们评论已经写好了，然后标签已经加上了，再附加上你的这个推荐链接。我们推荐链接呢，这个电脑我之前已经把它保存到我们的这个桌面上了，我来给大家来就是把它复制下来。推荐链接呢，只需要复制 HTTP 后面的就可以了。我们再点开刚才做任务这个页面，这里我们刚才说了加上空格，然后点击粘贴，我们这里还是加上一个空格。大家注意啊，评论的时候不要写太多，下面有一个就是可以写多少字，它一共是140个字，超过140个字的话是不可以发推的。好，我们在这里点击发推，好，点击完成之后，你就不知道是怎么从哪里去看了，可以点击这个按钮，然后查看个人资料，就是那个鸡蛋的那个按钮啊。刚才可能有点快没有看到，就是这个鸡蛋的这个按钮，在那边是有的。我现在鼠标移到这里了。点击完成之后呢，大家看到这里是我们下面是我们之前所发布的一个内容。然后现在我们从这里点击一下这个27秒，现在是，然后点击完成之后，我们等这个视频呢等它进行一个缓冲，看一下这个视频有没有出来。如果视频不出来的话就多等一下，因为这个视频要是不出来，我们可能就没办法这个任务连接可能就那边不能审核通过。好，我们把这个任务连接复制了，然后往下面来进行一个粘贴，然后发送截止，这就完成了。好，现在任务已经交了。在交了的同时，我再给大家讲一下，那就是我们这里我们可以点击查看个人资料，在这个位置把之前所做的任务我们把它删了，因为要保证我们账号的安全，所以说我们把它给删除。做完之后只要审核通过了，我们就把它删了，不要全部放到上面去。很多人账号被封了就是这么一个原因。在这里我再来给大家打一个小小的广告啊，我的 QQ 是22230245515，电话15281006626，我在 QT 房间任职是一个房间的副房主。如果看到这个视频的有什么不懂的，可以联系我的 QQ， 或者直接到 QT 房间来找我。好了，今天视频教程就录制到这里了，谢谢大家。